燕燕，你这带了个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当自己是哪吒呢？你就是条狗，还当自己是哮天犬呢？这个丑八怪，老怪物，一点都不好看。说你还不乐意啊？就是丑，难看。怎么地？不满意？不满意，别回去。你别笑，一个人。一坨，我来给你唱首歌哟。每个人的身上都有毛毛，让我为你唱毛毛。到底我们身上有些什么毛？让我唱给你们知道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看他们两个这么大了，得让他们培养下感情了。咋样？亲亲呗。来，这样。一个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向你奔赴而来，你就是星辰大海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卡了，是你吗，大哥？急啥？我是给你转零花钱。媳妇儿，你真好。呀，以后不是媳妇了啊！ Hello, it's me。有只随时保护自己的狗是什么样的体验？都几点钟了还睡？给我起来！喂，你别玩手机了，干活去。啊。